怎么说呢？我们现实中总遇到，也许是当下很多人的知识，是不是？或者是当下很多人了解的一些一知半解的，自己学到了一知半解的知识以后，都想要卖弄卖弄。就是你会发现，很多人总认为自己比专业的人要专业，自己比专业的人要专业。就是老是有些人分析自己吃的东西健康不健康，是不是啊？农产品健康不健康？你如果说有没有营养，如果说你觉得有营养有健康的话，你为什么不吃元素呢？是不是？你如果说啊想补钙吃钙片呗，是不是？想吃维生素，想补维生素那就补维生素呗。不可能，我们人最主要的是。最主要是通过吃饭满足自己的一部分什么营养需求的前提下，还要满足自己的一些感受，就是吃完饭以后感觉自己特别爽，对不对？不，没有人说啊，吃药是为了健康去就去天天吃药去，没有人，天下没有这样的人。好吧，说到吃药是为了健康，我就天天吃药去，不吃饭了，是不是啊？我吃饭为了补蛋白，我就吃蛋白粉就行了，不可能，对吧？不可能，就是我们在现实里边，你会发现很多人被别人什么的思想所统治，就是好像什么一分析这个东西不健康，然后就怎么样，说这个东西没营养，好像我就天天喝稀饭似的。说啊，稀饭没营养，我就天天喝稀饭似的。我们大部分人喝稀饭还要吃配其他的东西，稀饭只是一个粥，只是一个粥，懂吗？你们有没有发现，我们这个时代太多的人，是不是说问题的时候不全面？就像去饭店，有前几年啊，前几年我吃。我上大学那会儿啊，我爱吃一个米线，就那粗米线，粗吃爱吃粗米线。很多人说啊，那粗米线生产的时候不健康，那方便面还不健康，你为什么还吃？是不是？这是很多东西是我们什么？我们不是说天天吃、月月吃、日日吃，一日三餐都吃方便面，我们是偶尔吃一个，就像吃辣条也一样，偶尔也会吃辣条，偶尔也会吃油炸食品，对不对？我们不可能天天吃油炸的，不可能天天吃那些垃圾食品，不可能，是偶尔会吃，懂吧？就像吃糖一样，糖特别好吃，但是我们不可能说天天吃、月月吃、日日吃、一日三餐都要吃，对不对？你会发现这个现实里边太多人去分析你吃的东西健康不健康。这是特别，就我们不要分析这些问题，因为你分析这些问题是解决不了问题的。最主要是什么？是不是生产者要考虑？就像三鹿奶粉了，如果说三鹿奶粉查不出来，也许我们到现在还在喝，是不是有毒有害的东西？同理，前几天的酸菜问题，酸菜问题真的，酸菜问题只要。不从法律层面去落实它，不从法律层面去落实它，不加重处罚力度，这样的问题会什么？会一直存在的，懂吗？很多人分析啊，吃脂肪，吃什么？吃肥肉会怎么样？就是人不是说我切切吃肥肉。偶尔吃，懂吗？我们太多人去分析什么？分析现实里边说啊，这个健康不健康？如果说你经常分析，你生活特别悲剧。这就是我为什么我这个人为什么就不喜欢跟一些医生，不喜欢跟一些护士去聊一些现实中的问题，因为在跟一些护士和跟一些医生聊现实中的问题的时候，他们总是什么？总是能找出一些，他们都不觉得，他们都什么，他们都不知道是对是错的东西来反驳你。
有毒有害啊，喝咖啡、抽烟等等，谁也都知道啊，谁也都知道抽烟是不是吸烟有害健康，谁不知道？喝酒呢，是不是喝酒同样？喝酒同样就是量多量少的问题，只是量多量少的问题，懂吧？不要去分析你喝了多少咖啡因或者是什么卡路里，而关心自己什么？哎，吃完这顿饭以后，是不是吃完饭以后舒心不舒心？哎，感觉美好不美好？为什么很多人喜欢喝奶茶？就是我这个人也喜欢啊。我这个人上学的时候也喜欢喝奶茶，我不喜欢。我跟同学聚会的时候，我从来不喝，很少喝酒，啤酒也不喝。哎，他们喝啤酒，我喝奶茶，要不我喝其他的饮品，对不对？慢慢，我大学毕业以后也把这东西逐渐什么戒了，偶尔会有，人生有时候就是这样子，懂吗？活着不要分析健康不健康，活着不要去啊以健康不健康为例，吃的东西营养不营养为例，要具体感受啊，吃完以后自己会不会啊，感觉全身都特别爽，懂吧？感受当下你喝完什么，喝完咖啡以后，哎，那种满足，吃完饭以后吃饱喝足以后那种满足。而不是说啊，吃这顿饭的时候啊，健康不健康？你如果说这么活着，真的特别痛苦。你痛苦不说，你还会影响周围人。这就像什么？这就像怎么说呢？当下很多人住楼房，很多孩子从小就有各种各样的毛病，就是因为太健康了，楼房太健康了。懂吗？就我从小生活那个环境，就天天在泥里打滚啊！真的，我小时候生活那个环境，天天在泥里打滚，小毛病是真的特别少，感冒这样的毛病是特别少的。就近些年，逐渐住是吧？逐渐什么？生活在空调房子里边，空调房。生活在什么楼房里边，慢慢，什么各种各样的毛病，寒，畏寒，这是一点。还有什么脾虚，很多很多啊，很多很。如果我不去，真的我不去锻炼，不去什么运动，不去锻炼的话，可能这样的问题还更加突出，懂吗？如果说我们天天担心这个，天天担心那个，人活着有什么意义啊？就是我们什么当代的问题，当下的问题，不要去太过于杞人忧天了，懂吗？食品安全问题，这确实是一个问题，但是我们对它有什么？就是别人是不是饭店，即使用地沟油、用苏丹红，即使用假的。造假的东西，你能怎么办？是不是？你能怎么办？你发现不了，你如果发现不了，他照样用。发现了以后，如果说有利润的话，他还会用，对不对？有利润的话，他还会用。你能怎么办？懂吧？就像我在车间里边，做很多事儿都是靠自觉的，做很多事儿都是靠自觉的。你说靠处罚有没有用？是不是？只是说是处罚，只是管理者为了什么？为了告诉别人啊，我管了，我管了，有没有效我不管，有没有效我不管，我只是管了，懂吗？所以有太多时候我们不必要考虑啊，不必要考虑，说你吃的东西有没有营养，吃的东西健康不健康？我们不会说是天天吃不健康的食品。我们不会天天吃不健康的食品，偶尔，对吧？你明知道有奶茶里边有各种各样的东西，但是你照样还照样，你会发现会，是不是？就像很多
人家说动物内脏怎么样？动物内脏吃多了对人身体不好，谁会天天吃动物内脏？对的，谁会天天吃动物内脏？就偶尔，对吧？偶尔，在当下这个社会里边，就太多东西是我们人不必要关心的，对吧？不必要关心的，就像食品安全问题，就像食品安全问题，或者是农产品安全问题，农产品安全问题。是不是？你只能交给农民啊，你只能交给农民啊，农民，是不是？你需求，你的需求决定了农民的需求，所以最主要还是我们消费者自身去克服，对吧？如果说你克服了，哎，买东西挑好的、挑大的、挑长得漂亮的、光滑的，你慢慢你会发现，哎，大家都不会太过于在什么，在农产品的外表上什么下功夫，对吧？你喜欢漂亮，长得什么直直的，是不是？喜欢光滑，喜欢大又大又圆的，自然而然为了又大又圆，就会牺牲其他的口感也好，牺牲其他的。甚至什么农产品自然生长的环境也罢，对吧？这个社会是由需求决定生产的，是由需求决定生产的，对吧？